整齐的步伐。106年全国运动会在宜兰，相隔超过25年没有举办全国赛事，宜兰县政府是用办喜事的心情，欢迎所有运动员进行交流，更欢迎民众来观赛加油打气。备受期待的开幕典礼在宜兰运动公园热闹登场，雄壮威武的陆军仪队替整个夜晚揭开序幕。陆军官校勇士战鼓接力登场，乐团表演搭配灯光秀，呈现和前面雄赳赳不一样的风格。有传统，有现代表演，释放烟火更是让现场民众情绪沸腾。主题看见台湾，看见宜兰的表演，全运会更是要和体育结合。沉住气，我的心不在。一首完美落地，搭配公正国小体操队小朋友以及世大运体操国手唐家宏的跨刀演出，掀起了现场高潮。总统蔡英文亲自出席开幕仪式，宜兰的全运会21号开始，1连6天，包括世大运举重、田径、体操国手都是焦点话题。不止力求成绩等突破，也期待台湾能延续世大运之后的体育热潮。我来听新闻黄仁宏、黄化君综合报道。